黑鹰直升机划过天际，4架幻象2000战机紧接在后，其中1架突然拉高脱离编队，呈现缺员冲场队形，悼念离世同袍。 这不只象征任务结束，也意味着得跟1月2号黑鹰直升机失事殉职的8位将士正式道别。颁授青天白日勋章及空军1级上将官阶。牵起参谋总长沈一鸣遗孀的手，总统蔡英文亲自颁授青天白日勋章，追晋为4星1级上将。国防部公祭仪式，蔡总统也以3军统帅身份最后点名：各位辛苦了。 谢谢你们，你们任务完成了，国家永远感谢你们，也怀念你们，愿一路好走。神情哀戚，深深一鞠躬。蔡总统也替沈一鸣完成牵挂在心的这件事。空降特战勤务加级，还有沈总长跟韩总士官长在生前所推动的飞行军官续服奖金以及士官长 的专业加级，行政院都已经核定了。在陆军礼炮连连续19响审炮致上最高敬意后，也替8位殉职将士灵车送上最后一程。宪兵重机开到6.5公里的路程，国军弟兄以及民众站满道路两旁，挥舞国旗，向殉职的8位将士告别。 国家失去8位优秀将士，举国同悲，用最高敬意送勇士们最后一程。